Hello， 兄弟们，最近收到了很多网友问我使用驻车空调的感受怎么样。我装这个驻车空调到现在也有2个多月了，目前使用下来确实是出现了一点小问题，就是我的这个控制面板啊会发热发烫，所以当时我安装的时候就是把它放在出风口的旁边的，因为我当时是路过广西去安装的，它当时就只有这一个版本，所以呢后面我又跟厂家沟通了一下，他现在答应帮我换一个最新款的控制面板，这样子的话面板会更薄，也不会再发烫了。这个是需要把里面的线束都给换了是吧？是啊，就换到这个东西面板来换。那保险杠那里就不用拆了吧？那也不用啊，我还以为只换一个这个呢。它连着这里也多了这个东西嘛。哦，这个是继电器吗？是啊，以前是这种。哦。这个盒子啊，就是一个风机控制器，它就是把驻车空调所有用的大电流的设备都集成到这一个盒子里面去，所以呢，这个控制面板就只是起到了一个控制作用，它就是给风机控制器一个信号而已。因为新款多了这个风机控制器，所以看一下这2个面板的线束的粗细也有很大的区别。因为现在这个新款这个面板就只需要发出一个信号就可以了，它不需要通过大电流，所以这个线束呢，它就不用那么粗，就只需要这么细的线子就已经足够使用了。这样子的话，它就没有大电流的经过了，所以这个控制面板也就不会再发烫了。这个是之前的老款，这个是新款，可以对比一下，这个就更小一点，而且这个厚度的话，这个也是轻薄了很多。我还以为过来换一个这个控制面板就行了呢，把这里剪开就换上。原来是我太天真了，这里面的这些线束啊都是要换的。这个新款的也是一个控制面板，一个遥控器，只是又多了一个这个继电器。有了它以后，这个就不会再发热了。这个控制面板的设计，它这里还有个凹槽，就可以挖个孔，给它镶嵌到里面去。但是我就不折腾了，我就直接把它贴在这里就行了。这个师傅确实干活比较心细，而且效率非常高。这个天气啊，对于改装线路这一块可一点马虎不得。现在就已经全部装好了，我的所有线束就藏在这个手套箱后边了，所以在外面看不到线子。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多了一个模式。我现在的这个模式呢，就是正常的压缩机运转，然后按一下，这里有一个 ECO 模式，这个就是变频模式。说白了就是更省电，然后温度提高了，压缩机运转的不是那么快了。还有一个模式就是这里雪花不见了，所以这个出风口现在出来的风呢，就是自然风，已经不经过制冷了。然后如果调到这个模式的话，把我的这个内循环改成外循环，这样子的话就是妥妥的一个新风系统啦。其实这个驻车空调呀，我们能看到的也只是这一个控制面板，所以今天虽然只是给我换了一个控制面板，怎么感觉像是换了一个新空调似的。言归正传，现在这个天气炎热，我们改装线路的时候一定要格外的小心，还是要以安全为主，安全第一哦。